整路敲锣打鼓，还有舞龙舞狮紧跟在后，信徒起了大早准备出发绕境。爸妈带着小朋友队伍绵延好几公尺，这回绕境很不一样，因为是来自泰国的古曼童。绕境前先戴上天神帽改运，象征古曼童加持。台湾史上第一次古曼童绕境在新北市板桥登场，现场来了超过400名信徒，每个人都带着古曼童，大的坐进推车，小的则挂在脖子，场面相当壮观。今天是唯一一次那个古曼绕境大会啊，然后我接触古曼也，他也帮助了我很多，财运也有变好，然后运气也有慢慢起来，都是一种回馈心态啊。古曼那么帮助我，我觉得我应该出来做点事情。古曼童是泰国的一种信仰，在泰语中解释为金童，包含台湾在内已经流传到不少亚洲国家。信徒认为供养古曼童是一种善行，应该很多人都认为它是阴的，会反噬。其实没有，只要我们心够善，心正，其实我们找到了师父制作的古曼童正确，那其实古曼童都是非常帮助我们的。这回首次举办绕境，除了感谢古曼童帮助，在信徒心中也希望身体力行，让更多人认识古曼童信仰。三立新闻黄云凡、张志豪、尤涛，新北报道。